曾经的何时，没想过会有这一天，没法安心入眠，被枕边人频频抱怨，合上眼就被嫌，连呼吸都被埋怨。我到底做错什么，还是问题出自我不是故意？声音那么明显，难道我呼吸频率比2分贝高了一点？Oh baby sorry， 让我去隔壁房间，还给你一个完美无限宁静私人空间。Baby that's okay， 只要有你陪在身边，夜里就不怕黑。Oh baby baby that's okay， 希望依偎着你慢慢入睡，在你的身边打呼，起床后打个招呼，能在你身边打呼，是我最大的幸福。嘿耶嘿。